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：去食身，皇帝喙。早年的农业社会，一般生活较困苦的家庭，普通时拢是食糜配番薯签，敢若过年过节才有鱼肉通好食。若拄到高经济的囡仔，是大人就会用这句话来警告爱经济的囡仔，因为善食人是无啥物通好选择的。另外，这句话嘛有口说人的意思，就是讲伊做的代志甲讲出来的话，甲伊家己本身是无斗搭的。可比讲，有个地方的行政首长，家己地方的代志，就管袂好势，规工到暗对中央的代志叽叽嘟嘟，搁定定咧讲啥物伊来做，嘛袂较歹。这款蒙天庆庆的喊古话，亲像这款行为的人，咱就会使用去食身、皇帝喙来甲形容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